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二，我在山东省菏泽市运城县，在我前方呀就是运城站。今天开车路过这里，给大家看一看运城火车站吧。在之前的时候啊，带大家看过运城火车站。在最近有一些朋友给我发私信说，再让我拍一下运城火车站，因为呀有很多运城的人呀外出打工，对家乡的一种思念嘛。希望大家环视一下运城火车站的周边环境吧。在这周边呀都是一些停车场。向前走呀，也有一些住宅小区。运城火车站距离运城县城是比较近的，沿着这条路向前走呀，大概几公里就可以到达运城县城。坐火车是非常方便的。在这一大片也都是停车场，这边的停车场是免费停车的。运城火车站它是在1996年建成投入使用的，它所经过的铁路线路呢是京九铁路。现在是隶属于济南铁路局管辖的2等站。运城火车站在2012年之前呀，它是3等站，因为进行了电气化改造嘛，改造完之后升格为了2等站。改造完之后，运城站也是具备通动车的条件。我想它通动车的条件应该是那种绿皮的动车吧。就是咱们俗称的绿巨人，最高时速是可以达到160公里。在这边停了好多的出租车呀，水浒出租。运城火车站它的站房比较高一些，上去需要在这边的台阶上去。在运城火车站这边还是比较热闹的，旅客量也算比较大的一个县城火车站了。这在菏泽地区可以这么说。它这边的京九铁路呢，可以向南也可以向北，因为它这个铁路线路是南北走向的嘛。大家看一下，在这边还有公交车呢，有那种迷你的小型公交车，也有那种普通的公交车。下面也有摆摊卖食品的，还有水的。这个台阶没有设计成坡度，如果有坡度，拉着行李或者提着行李要相对好一些。大家看一下运城站，在那个位置就是候车室了，这边还有一个高高的水塔呢。向那边走就是出站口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前方也有几个人在接亲友呢，也有一些是拉客的人，坐出租车之类的。咱们到售票处里面看一下，这个售票处呀不大，因为是县城的火车站嘛，建成的时间也比较长一些。在这边就是售票处了，前面有自助售票机，人工售票窗口，这边还有休息的地方呢。向里走呢就是安检候车。在出站口这边呀，刚刚到达一班火车，这边是出站的旅客。如果县城有一个火车站，外出回家还是非常便捷的，直接到家下火车就可以了。也有很多县城呀没有火车站，它需要在市那边下火车，这样再倒公交车回家比较浪费时间一些。给大家看一下运城火车站这边所经过的公交线路呀，这边有103、109，还有117。大家看一下，在运城火车站前方还写着几个字呢：书画之乡、武术之乡，还有古筝之乡、水浒故里。运城呀也是水浒故事的发祥地。不是有一句话说的好吗？梁山100单八将，72名在运城。这个位置距离运城的水浒环城也不算太远，大概也就5-6公里左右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期视频先跟大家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